精神，我蛮精神的。你的身体健康，好健康，健康。兔年吉祥，吉祥，吉祥。万事如意，如意，如意。笑口常开，常开，常开。财运亨通，亨通，亨通。新加坡的朋友，新年快乐！我是卢国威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黄美兰。新年要来了，我们在香港过年的时候，通常都要拜年的时候要买水果啦，不是两个，是一大包，然后还要糖啦，还要饼干啦，这样拿去给人家，然后人家也给你一大堆东西，然后那些买的礼物就传来传去，那可能你拿到的是前年的饼干。我在这里祝贺大家，健康快乐。发大财！我是云长秋，我是陈勉娇。我的新年愿望是能够和家人和和气气的在一起吃一顿丰富的团圆饭。真巧，我的愿望也是能和家人一起吃团圆饭。那我们的愿望一定能够实现。对呀、啊，恭喜恭喜！美军拜年带了那么一大盒啊！他们我们台湾人过年啊，拜年的时候就是这么大的礼。我们新加坡人拜年呢就简单一点，潇洒一点，两个橘子就够了。其实无所谓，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都可以跟我们一样，笑容满满，幸福满满，恭喜恭喜！大家好，我是许斌，我是优美。在这里呢，在新年到来之际，我们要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开开心心，最重要的是新年有爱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郑龙。大家好，我是慧敏。新年时候最喜欢什么？喜欢吃，我最喜欢红包。我也是。虽然现在大了，比较不好意思拿红包。对。可是希望这次新年呢，希望大家都把红包给拿来。